中国和印度两国边界从五月初以来爆发了45年来最激烈的军事流血冲突。过去几天虽然没有再传出新的冲突事件，不过呢，根据最新的卫星图像显示，中印双方都在边境地区加速部署军力。如果对比同一个地方一个多月前的卫星图，是可以看到中国控制的边境地区现在出现了大量像是隐蔽式的帐篷还有营地的建筑结构。那么至于印度方面呢，也同样在边境建起了防御性的壁垒。因此澳洲战略政策研究所卫星数据专家鲁瑟他就认为，这些种种施工的迹象都在表明中印边境的冲突并没有降温的迹象。尽管两国已经在星期一进行了会谈之后达成双方军队脱离接触以避免冲突的协议，但是中国和印度针对到底是谁应该为这次流血冲突负起责任一事还是各执一词。两国都通过外交部公开放话谴责是对方挑衅在先才会酿成冲突。中印两国互相指责威胁的戏码仍然不断上演，紧张局势似乎一点都没有缓解。中印边境的冲突到底因谁而起？中国和印度两国通过双方的外交部给出了截然不同的说法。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强调，中印边境的冲突是非曲直非常清楚，责任完全不在中国，是印度违反国际规则先攻击中国军队，是印方违反国际规则攻击在先。6月15日晚，印军突然暴力攻击中方前往交涉的官兵，导致双方激烈肢体冲突，造成人员死亡。印军的冒险行径严重违背两国签署的协定协议。但是印度坚决驳斥中国的说法，印度外交部发言人昨天反过来指责，是中国先开始军事部署才造成边境局势紧张，是中国的行为造成了致命的冲突。At the heart of the matter is that since early May, the Chinese side had been amassing a large contingent of troops and armaments along the LAC. This is not in accordance with the provisions of our various bilateral agreements. 印度方面甚至警告，中印双方这种对峙的局势如果继续下去的话，将会破坏两国之间的关系。现在两国继续对呛，如果两国边界继续爆发冲突，会不会再次发生战争，就没人说得准了。中印两国到底会不会爆发冲突，目前还是未知数呢。但是印度著名经济学家艾亚尔早前就率先发出警告，要印度千万不要冒险对中国发动攻击，不然肯定会遭受巨大的屈辱。艾亚尔通过印度主流的英文大报《经济时报》发表文章时，就提醒印度总理莫迪，千万不要重复印度前总理尼赫鲁在1962年冒险对中国发动军事行动的错误。因为要是贸然行事对中国发动攻击，将会遭受比起当年高5倍的战败屈辱。而尼赫鲁当年就是因为派出军队攻击中国边界的士兵，最后反过来被中国军队狠狠地打败。那这名专家在评论当中就指出，来到今时今日，中国和印度两国之间的军事实力的差距已经是当年的5倍了。如果印度试图在边境地区进行军事攻击，就等于是上门请求中国再多打一次，遭受羞辱的规模也将会是1962年的5倍。而他告诫了一次还不够哦，这名印度的经济学家隔一天又再一次通过印度时报阐述了同样的观点。艾亚尔用心良苦的警告，印度要是真的对中国发动攻击的话，根本就形同是在经济还有军事上的自杀。因为如今的中国在经济和军事上的影响力已经比起1962年时期强了10倍。那么如果印度总理莫迪试图对中国进行军事行动，那么他就会比前总理尼赫鲁愚蠢10倍。所以他就建议了，印度政府应该要效仿中国的其他邻国，采用外交手段来跟中国协调领土争议问题。因为印度并不是唯一一个跟中国在领土上有所争议的国家，但其他的国家在应对中国的时候都是倾向于采用外交手段，而不是跟中国发生正面冲突。